者洪晨洪高雄报道，虎航麻烦延烧。台湾虎航表示，受感染空服员出现症状后，随即多次就医，但都被诊断为感冒，直至4月2日再次就诊，医生判断有疑似症状出现后随即隔离，即未再给予该名疑似受感染空服员任何派遣任务。台湾虎航表示，对于曾经接触过的人员，台湾虎航已提交旅客名单于疾管署，由卫生单位进行后续追踪，对于其他执勤人员已造册列管追踪，提供卫交资料，并要求自主健康管理，如有任何症状出现应戴上口罩，立即回报并寻求医疗咨询，同时取消后续勤务。台湾虎航指出，将协同医疗单位提供德国麻疹混合疫苗 MMR 供机组员施打，以避免再次发生机舱内交互感染事件。该案发生后，即遵循并配合疾管署指示，更加严谨的原则管控疫情，并持续关心意外受感染同仁及家属心情。